好伤人哦，还问我说，一个人一生做好一件事情就可以了，不用硬要画画。Hello L 杂志的朋友们，你好，我是 Hebe 田馥甄。今天我担纲的职位是大画家。L 杂志说我要介绍我自己是小画家，我要挥毫哎，我当然是大画家。请大画家，请问大画家什么饮料最能代表田馥？什么饮料最能代表我？我想到两个哎，先画一个很简单的，很简单。你看这挥毫的程度，简直是不得了。哦，像我这种人，不这种东西不一定是深夜哦，24小时都可以的。像我这种人，解答是酒，因为我会让人醉。另外还有一个，我再画给你们看，饮料嘛，都先有一个容器啊。很会画，所以我才说我是大画家。好，你们猜着什么？猜得出来吗？我直接掉了，你看我多认真挥毫，猜得出来吗？珍珠奶茶，因为我是珍。然后我是猪，然后奶茶，而且喝起来就很疗愈啊，甜甜的，而且有点 Q， 又 Q 又让人醉。好，这一题就可以结束这整个访谈了吧？是不是画得很优秀？下一页吗？大画家每天必做的事情，是每天都会做，每天都一定会做的是，好难画哦。我这样看得懂吗？看得懂吗？对了，滑手机，这是每个人都会的吧？滑手机，这个是手指嘛，吼，然后这是手机嘛，这是你们的 app 啊，对不对？往下滑，往下滑，一直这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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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样啊。那我们很好奇，最近有没有开发什新技能？是抓头的吗？没礼貌。就是，可以给点提示？那是龙舟吗？对，这是龙舟啦，粽子啦，包粽子，我冒汗。龙舟的这个一串的东西就是粽子，我最近新技能就是包粽子。那粽子部分会是哪一块？粽子在这边啊，最上面。好伤人哦，还问我说，那压力很大的时候想吃什么？你现在压力就很大，现在画图的压力很大，现在压力很大就想要吃这个啊，用吃的，压力很大，这两个都不错啊，所以我是一个让人解压的饮品哎。一天当中最喜欢的时辰最喜欢的时辰就是啊，这个我不会画哎，我不会画哎，怎么办？想办法。嗯，好。很精巧的一个人，这看得出来吗？就是一个拍照，会拍照的时候啊，不能写字，太作弊了。拍完照收工回家的时候，对，就是收工就是我一天最美好的时辰。又回去收工，赶紧变收工。最近一次发自内心大爆笑是因为什么事情？不记得哎，怎么办？他说看到素颜的自己，就是有这种工作人员，就是很讶异，竟然自己等一下会筛掉一个同事。哎呀，有哎，可是画不出来，画不出来。嗯，好。一直发出整的声音。那天穿的裙子。我觉得我被猜出来的时候会很开心，然后这样。My Love 的 MV 就是我被洪水往前冲的那一幕。就是你无预警的在后面会开一扇门，然后水就这样子，这样一个湍急的这个河流冲过来，然后我背向着那个水，所以是非常未知的感觉。那我们拿着那张小本子，小本。Ooh, my love。
好丢脸哦！你为什么要叫我做这种事情啊？我人真的很好哎，烦死了。好，下一题，再减价。最后一个，好，好。你们不觉得我用右手就很像一般人用左手画图吗？还要我用左手 ？S H E 哦，好 S。有没有什么很像一个公主啊，公主基本上会戴皇冠，然后头发很长，然后眉毛是像山的形状，眼睛、眼睫毛、鼻子很尖，笑容可掬，然后现在整个人旁边都是粉红泡泡。H 黑色的 H， 头发炸开，就是中分啦、啊。其实只知道中分，你又有点没礼貌了呢。就是我头发炸开啊，然后这边有三条线，因为很尴尬。那我们最后一个 A 啦，他就温暖的像个太阳一样。他说他现在是内湖孙艺珍，我要怎么画孙艺珍？韩系很浪漫的刘海，然后眉毛可能很浓，所以要用黑色的。然后也是笑容可掬，嘴巴笑得很开。然后我一定要来画他最近最厉害的地方，就是他很苗条，直接帮他画裸体啊。反正他这个人这么赤裸，这么喜欢裸露，就圆他的梦好了。这就是我用左手画的 SHE 公主 Selina， 她现在周边都是很多的恋爱的粉红泡泡，然后笑容可掬。然后这就是我中分的我，头发像瀑布一样，这边有三条线，因为在画这个画的同时，我就是觉得这边一直有三条线。这是 A 啦，现在很在他人生的最瘦的全盛时期，然后很认真的健身，所以有很美好的身段，所以我就帮他画出来，他的腰很细，然后腿也很细，招牌的浓眉这样子。然后他用黄色来代表，因为他就像一个小太阳一样，总是温暖人心。那最后有没有什么话想对粉丝说？一个人一生做好一件事情就可以了，不用硬要画画。希望你们不要因为看了这个画就不来看我的演唱会了，因为我在演唱会上面只会唱歌不会画画，你们放心。L， 下次见，拜拜。我这一根没有，我现在很没自信。我很像一种无名女师，一直掉指甲。谢谢哦，我现在自信来了，等一下会画得很好。